说起劳斯莱斯，估计小伙伴们最先想到的会是她很有特色的立标“欢庆女神”。别小看这个女神像，据说每个车标都是定制的，价值至少20万。其实抛开车标层面，欢庆女神的诞生还有一些经典的故事在里面，其中最经典的是这个故事。艾莉多·桑顿出身贫寒，身世凄苦，在1902年的时候，她成为法国贵族汉蒙塔古的秘书。汉蒙塔古被桑顿的美貌吸引，但是由于身份地位悬殊，这段恋情不得已转为地下。1909年的时候，蒙塔古想为自己的劳斯莱斯上放一个雕像来区分自己的爱车，于是他就以桑顿作为原型，让人打造了一尊名为蜜语的雕像放在车头。蜜语女神雕像迎风而立，裙裾飞扬，食指放在嘴上，预示着桑顿和蒙塔古之间不能说的感情。蒙塔古在劳斯莱斯车头放女神的做法引起劳斯莱斯的注意，于是劳斯莱斯决定发行一个官方版本的女神车标，当然新的车标也是以桑顿为原型，双手牵住裙摆迎风招展，这就是后来的欢庆女神。随着时代的更替，欢庆女神从诞生至今已经改版了几次，据说为了讨好土豪的需求，竟然还有特制的贵式欢庆女神。当然随着现在经济水平的提高，土豪们也是变着法的玩，原本固定样式的欢庆女神像已经不能满足土豪们的需求了，于是劳斯莱斯还制作出了镍合金、铬合金、纯银、镀金、水晶等材质的女神。不仅如此，女神的样式也是各式各样，据说还难以找到重样的。但是无论哪种姿态的女神都是优雅无比的，她都是代表着人类崇高的理想和对美好生活的向往。